各位贵宾大家好，我是统一证券总公司的吕中达。我们今天为各位准备的主题是乌克兰危机下的投资理财布局，有三个重点。首先先来回顾二月，展望三月的台股走势。第二点要来谈一下现阶段台股的投资建议。最后我们对焦在乌克兰危机最新事态的发展以及后续可能的影响。我们先来看二月台股的回顾及三月的展望。那么在新春假期结束后，金虎年台股开红盘，谈到18338点，但后来两个大的变数，一个是联总会可能会加速紧缩，而且升息会到两码，这是一个冲击。再来就是我们现在所看到的在乌克兰俄国的一个入侵，那么由于通膨、升息跟这个地缘政治的影响，诸多的疑虑，所以外资呢就大举的撤离。那加权指数在这一波这样跌破月线、季线，也在18000上下这边的一个关卡哈。好，那再往下就是我们发现到，在这个二三月的交错啊，市场很明显资金的主流是摆在所谓的殖利率概念，但电子是这个多空分歧，有非常强烈、明显不同的看法，这个我们待会会来再做一个说明。那么上市的电子成交占比啊，由原来啊高达60%以上逐渐下滑，最低是降到40%左右、哦、那代表什么？人气上面是有一些疑虑，但航海王跟钢铁人重获资金的青睐、哦、整个上市的航运股成交的占比最高到 35%， 这大概是在2月我们整个对行情的一个回顾。那至于三大法人，外资是大举的提款、哦、那这个提款的金额达到1573亿，这是创这个前年啊2020年4月啊在疫情最严峻以来最多的一个外资提款。但是呢投信跟自营都还是有一些陆续的加码。好，整个回顾完二月，我们来看一下三月可能的发展跟展望。我想还是延续二月的基调，目前在乌克兰这个战争的情势发展，那么牵扰到国际的油价跟天然气的变化。那3月17号台北时间联准会最后这个决策会议它的内容会是如何，到底是升息一码还是两码。还有一点因为美国的科技股纳斯达克跟台湾电子股的指数联动相当之高，所以美国的科技股是否能够持稳，那台积电的年限是否有撑，那盘面的资金是否有一个良性的轮动，还有很重要基本面上市柜公司所公布的这个相关的财报，还有它的鼓励政策。各位，这样看起来整个三月其实是有乐观的方向，因为以现在的财报可以预估应该是个不错的。但是呢整体来讲，包含地缘政治通膨油价等等，这些恐怕还是一个比较大的牵扰。好，我们处理完第一个子题，现在对焦在现阶段到底各位投资朋友要怎么来面对台股的一个行情。我想以下分成几点来跟各位详细论述。首先对上半年的指数，先讲指数，指数不要太过乐观因为整体来讲我们现在所谈的这个通膨升息跟地缘政治恐怕还是一个持续牵扰下去的一个不确定的因素。那么在四月初美国跟台湾相关挂牌公司的财报正式公布以前，要看到指数明显的大幅冲高，我想这个有困难，所以先对指数有个定性定调。那再往下走，个股里面确实是有一些空间就是我们一直在谈的选股不选市，那要资金会在这里面去寻求一些良性的轮动的机会，待会我们会往下琢磨。那再来就是针对于殖利率这个部分大家都在谈，我们刚刚也谈齁，但是要审慎，因为股价下跌趋势往下的时候殖利率会上升。那么建议等到整个你所追踪的个股它的股价比较沉淀比较清楚是一个落底再来估算它的殖利率，我觉得这样会比较精准然后也要选择，我们之前谈了，选择市值比较大的，那在过去几年来成长面有一个清楚的方向，在这几个标准底下来考量所谓的殖利率投资的一个概念那谈完这几个建议对上半年指数不要太过乐观，
个股是有空间，选股不选市。那对于殖利率这个题材，要多一点审慎的评估，做功课。哦，这几个建议，之后啊，我们来对焦有关于相关那个类股哈。类股来讲，我想非常清楚，因为这个俄国跟乌克兰的冲突啊，地缘政治的风险拉高。然后我们之前谈了 OPEC 加它的增产幅度啊是没有很理想。美国这边的这个油的产量也碰到极端气候的一个牵扰齁。这等等的因素呢，油价上涨自然就有助于啊塑化类股的报价走高。那么对焦在台湾塑化的一些指标集团，那五大泛用数字这我们之前都有谈过。但塑化要注意两个变数齁。短期来看，因为被地缘政治的这个影响它拉高。但第一个各方可能会重回谈判桌，有关俄乌的部分这个情势还在发展。那再来就是伊朗这个部分，我们之前也谈了，美国在寻求跟伊朗谈一个协议。那如果伊朗重返国际原油市场这可能会对国际油价是一个比较明显的打压。好，那么到这边我们谈完了塑化，接着对焦在钢铁。因为最近我们看到铝啊镍啊在这一个月的涨幅都高达将近两成。那铝制品跟不锈钢的族群，它的这个库存的利差就加大，获利也会增加。俄罗斯在全球的钢铁业的这个供给的占比是 3.8%， 那出口主要是以亚洲为主。那如果俄国受到进一步的制裁，影响到它对外这个铝啊镍啊等等这些原材料的供应，那亚洲的钢价就会调升那我们也谈了，就是美国的 1.2 兆的基础建设，这个对于台湾的钢铁业也是一个利多的助长，所以钢铁可以做进一步留意。接着我们对焦在的就是所谓的解封概念。我秀出前几期的这个金周刊封面故事，我想这个题材在农历春节假期后啊一直有被追踪。那我们可以把焦点摆在航空、旅行社跟观光旅游的部分。逻辑非常简单，过去这两年受创于疫情整个打击很大的相关行业随着国境解封，疫苗覆盖率拉大利空啊开始要转为利多所以解封概念股从美国到台湾，我想在这一波里面都是一个相对的指标股。那当然我还是呢建议不要追就是逢低去作为布局。然后这些题材所谓的解封概念都要看到下半年去了看到下半年，就是稍微用中期以上的角度来做追踪。接着我们对焦在金融，有几位贵宾发讯给我提问说是不是美国联准会进入升息啊金融股的行情就会走完。我在这边很明确的跟各位说不会因为呢美国联准会这个升息目前来看它至少是看三年的循环。那当然我们金融股是要对焦在台湾的央行。跟各位报告，央行的这个杨金龙总裁已经提出了三个台湾升息的条件。台湾的通膨展望、美欧国家的货币政策动向，还有中小企业的纾困成效。那在这个前提底下判断啊，台湾如果央行启动升息应该是在六月。那六月之后呢，每一次开董监事会议都会升息半码，循序渐进。所以这样就会从 1.125% 升到 1.5%， 回到2016年3月的水平。各位，我如果的这个判断没有太大的这个偏差失误的话，应该是在整个美国跟台湾央行升息的过程当中金融股它反应利差扩大还是会跟着水涨船高，所以不会有所谓开始升息金融股的行情就告一段落，不会，它是目前能见度最高的。但是呢还是得留意，涨多了势必会有价格的回落，因此仍是那个老建议，买低不买高，买黑不买红。好，谈完了现阶段台股的投资建议，我们来处理一下最新在乌克兰情势的一个发展。我想这个标题是非常令人惊悚，大家务必保持高度的追踪。就俄国被逐出了这个 SWIFT 国际的这个清算组织，那普丁大怒，他原本认为四天就可以拿下乌克兰，现在看起来他的这个战事受阻，所以呢很可能已经威吓就是所谓的这个
核武的部分啊，进入到高度的戒备。那欧盟也提出警告说，不是只有你有，我们这边也有。我们先来处理 SWIFT 部分哈。SWIFT 这个东西其实就是一个清算的机制。那么后续对俄国的影响取决于到底制裁多少的银行加速跟规模。那如果往下走，情势越来越恶化的时候，意味着什么？形同对俄国啊造成一个出口上的一个阻挠。那当然，如果走到这里，我们把它叫做金融核武啊，普丁被逼到墙角，很可能就会铤而走险啊，进而是一个核弹的东西。那所以呢，现阶段呢，我们的建议还是保持高度的戒慎恐惧、风险意识，要对在欧洲这边地缘政治要有一个持续的追踪。那另外一个就是对于大宗原物料的一个影响，我们之前提过了哈。因为乌克兰是欧洲谷仓，然后俄国其实也是重要的农产国，小麦啊，在最近这一波的战事里面，价格的暴涨，那么反映了乌克兰的冲突很可能会造成全球小麦供应链的一个断裂。还有一点就是，俄乌都有一些国际半导体重要料源的供应，这里面也会冲击到国际半导体的供应链。另外就是战争在欧洲这边沸沸扬扬。黑海、里海、波罗的海这些海港会不会因为战争而有造成进一步的牵扰？总体而言，如果从大宗物资，不管是农产品到半导体的料源到港口的一个正常航运，我们都看出来，其实这场战争如果没有办法在短期缓解，它会对全球的通膨再加添一个新的变数。所以我想针对俄乌的情势发展，就聚焦在两个大事。一个是当俄罗斯被逐出了 SWIFT 这个国际的金融清算组织，而普丁展开核威慑，后续事态到底是缓解还是恶化？另外一个就是俄乌冲突对于相关整个大宗物资原物料的影响，再进一步恶化了通膨升温这个是一个变数。好的，今天我们为各位准备的内容，大概就是对焦在乌克兰回顾一下二月，展望三月，也提出一些建议，我们也提出对后续在乌克兰这边地缘政治可能的个发展跟影响，提供给各位参考。如果大家觉得我们内容不错，敬请帮忙按赞、订阅、分享跟开启小铃铛，多帮我们推广，也感谢各位的参与。